桂儿，坚持住，孩子马上就要出来了。李少爷，李少爷，李少爷，我这是难产，孩子怕是出不来了，我这条命也是眼看就保不住了。桂儿，让我替你去死吧。少爷，你别说傻话，这生死二字岂是旁人能替的？我怀里有把匕首，是相公给我防身用的，你帮我拿出来。是这个吗？是，李少爷，我求你件事，你一定要帮我办到。你只管说，只要我力所能及的，拼了这条命我也替你完成。我和相公只有这么点骨血，我若不能把他生下来，亲家便要绝后了。好，我绝不能带他一块儿去死。趁我眼下还有口气儿，你用这匕首刨开我的肚子，帮我把孩子拿出来。这如何使得？万万不可！李少爷，求求你，看在我的相公为你死的份上，救救我们的孩子！你要我杀你，李少爷，我做不到啊！李少爷，我快不行了，你快点，你快动手，快！桂儿，你醒醒啊，桂儿！桂儿，桂儿。不哭。长篇古风耽美广播剧《青瓷》第5期，欢迎收听。
哭了，乖。这孩子出生半日，还未进食，再饿下去，怕要坏事儿了。可荒野无人，上哪儿去找婴儿能吃的食物啊？听说母乳是血液变来的，别的找不到，血我身上倒有许多。来，乖孩子，使劲吸。这血虽比不得奶水香甜，但吃了才能活命。你多吃点儿，吃饱点儿。伯伯就是拿命换，也要让你活下去。不知道还要走多久才能看到人烟。我不能就这样死在这儿，不能。姐妹们，走快些！哎，红袖姐姐，你们听到了吗？那边草荡子里好像有婴儿啼哭。我瞧瞧去。这里有人晕倒了。哎，该真有个婴儿，是个男孩，好像刚出生不久。这位公子，您醒醒！这不是李师乡李少爷吗？李少爷，您醒醒！李少爷，姐妹们，快过来救人！这是哪儿？李少爷，您可算醒了。红袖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前日城破，我与众姐妹沿江逃亡，路上见您抱着孩子，浑身血迹昏倒在地，便同姐妹们协力将您救到此地。来，快喝点粥。我怀里的男婴呢？他怎么样了？放心，他很好，刚喝饱米汤，被姐妹们抱去哄着睡了。啊，那孩子是您的？不，是我恩人的孩子。他父母为救我，双双遇难，我定要好好照看，将他抚养成人。对了，此处是什么地方？
看起来像是寺院。此地乃是临安水月庵。啊？临安不是沦陷了吗？我们为何来此？是，这里是被鞑子攻占了。当日我们只顾逃命，未曾仔细辨认方向，便随着难民潮涌向京城。鞑子也信佛，他们的皇帝下令不许滋扰寺庙僧佛，佛门禁地，因而幸免。这水月庵的住持净空师太最是慈悲为怀，见我等落难女流，便好心收容。按戒律本是不许男子入内的，可师太禁不住姐妹们跪地哀求，破例留您在此养伤。您安心待在庵中，切勿轻易踏出庵门。鞑子们还在城中烧杀掳掠，遇上恐有性命之忧。对不住，让你们受累了。我现下身无分文，失足是个累赘。你们帮我照看那孩子便好，不必管我了。少爷莫出此言，您向日关照我们还嫌少吗？前日绍兴城中那帮官兵嚷嚷着要杀我们，若非您挺身阻拦，我等恐怕早已成了刀下冤鬼。常言道，滴水之恩涌泉相报，我们既蒙大恩，又岂可在恩人落难时冷眼旁观？红袖，人总骂婊子无情，戏子无义，殊不知烟花女也是有志气讲道义的，比起那些道貌岸然的伪君子强100倍。您只管留下，勿生他念。红袖但凡还有一口气在，就绝不会让您饿着冻着。红袖，少爷莫要感伤，喝完粥，我唤姐妹们进来弹琴唱曲儿给你解闷。就唱您过去敲我们的曲子吧。我的儿啊，你死的好惨啊！官人，你醒醒啊，官人！
钟灵玉殿，朝轩管弦，木殿生爬。如今全化作断壁残垣。国破山河仍在，长春草木依然。可是，纵使万金在手，又往何处觅家书？又往何处觅家书？师太，何人在庵外嬉笑？听着笑声，此人似乎神志不清。唉，是个从外地逃难来的年轻姑娘。听说在路上被几个蒙古兵糟蹋了，受惊过度，害了失心疯。一会儿哭一会儿笑，没有片刻清醒。贫尼见他蓬头垢面，衣不蔽体，叫人拿衣裳与他穿换，可一近身，他便大喊大叫，连抓带咬。哎，这姑娘看起来不过17、18岁，模样也还算清秀，这好端端的人就变成了这样，罪过啊，罪过！这歌声，莫非是……小翠，果然是他。小翠，小翠，做什么？别过来！别过来！小翠，我是你家少爷呀！不要！小翠，你好好看看我，我是李世香，我是李世香。你
真是我家少爷？是我。小翠，你怎么跑到这儿来的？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少爷！小翠，来，擦把脸，跟我讲讲，这1年多来都发生了什么？你的父母弟弟都到哪儿去了？自少爷失踪后，府上家人相继散去了，我们一家去往桐庐投亲。半月前，桐庐城破，爹娘带我们姐弟逃离，路遇几个探路的打字兵，他们杀了我爹，将我娘一头撞死在断墙上，并把我2个弟弟拴在马尾后，送马驮拽取乐。这跑快点！住手！再跑快点！小孩子，求你们住手！再快点！住手！快点！住手！求求你！我眼见弟弟们嘶喊哀嚎，这只骨肉散架，变成肉泥，再一抱哭得死去活来，那帮畜生却兀自哈哈笑个不停。他们行凶后，把我绑在路边树桩上轮番淫辱，路上人来人往，有逃难的百姓，还有朝廷的官兵，却没有一个人敢过来救我。你们这帮畜生！你们快点，完了换我！救命啊！真是的，让我先来。后来我被糟蹋的晕过去，达子以为我死了，将我扔进河沟。我又黑又怕，醒来后人变糊涂了。小翠，你受苦了。少爷，我想死，我想死啊，少爷！不，你不能死，死了就什么都没有了。活着，总还会有转机。看，雨停了。京城陷落，皇帝太后被俘北上，大宋算是亡了。之后进驻临安的蒙古军队日益增多，水月庵也不再安全。于是我领着小翠，协同宜春院的姑娘们离开临安，一路往南避逃。小翠，路滑，当心点儿。来，把小宝给我吧。是，少爷您也当心。半年后，辗转来到福建，在泉州城外的白马镇落脚。小翠，你快过来看看，小宝好像发烧了。哎呀，还真是，怎么这么烫？
我去请大夫。红袖姐姐带上伞。此时，滨海仍有居民奋勇抵抗。丞相陆秀夫扶立魏王赵昺称帝，建立海上流亡政权，在崖州一带组织抗战。世人都明白，赵宋王朝不过苟延残喘，可又不愿放弃心中那点如萤火般微小的希望，每日向天祝祷，祈求重回家园，祈求与心爱之人团聚。赵王孙，周将军那边可有消息？赵王孙，刚刚接到消息，周将军已聚齐1万人马，叫我们往三明会合，一同攻打福州城。好，你速去通知众将士，我去马王庙找谢军师，3日后同往三明起事。是。小石头，你知道去马王庙的路怎么走吗？不清楚，还得向当地人打听。哎，西对岸有个汲水的书生，不如问问他。对岸那人，那不是世香吗？是，世香，世香。谁在叫我的名字？这声音，这声音是小丽。小丽，真的是她！小丽，小丽，世香，世香，世香，小丽香，世香，小丽，世香，世香。我在做梦吗？你究竟是人是鬼？世香，这不是梦，我也不是鬼，我还活着。世香，这1年来，我想你想得好苦，菩萨心里终于让我见到你了。混蛋！世香，你明明活着却不来找我，不知我有多担心吗？臭小子，你就是故意的，你就是故意的，故意失踪，故意害我伤心难过，我抽死你，抽死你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世香，看你受苦了，你尽情揍吧，只要能消气，随便怎么打都行。你以为我不敢吗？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世香，这些日子
多亏你照顾小宝，我想小亮和桂儿泉下有知，也会感激你的。小丽，别再离开我了。石香，我发誓，我这辈子只爱你一个人。你会一直陪着我吗？小丽。小丽，你起来了吗？怎么没人？他去哪儿了？小丽，小丽，你在哪儿？石香，我在这儿。小丽，你怎么起得这么早？还带着佩刀？你要出门？石香，柴我都劈好了。屋子也收拾干净了，早饭还有小宝吃的米糊，也都热在锅里。我得走了。走？你要去哪儿？什么时候回来？我在枕头下留了1封银子，应该够你们安身立命。小宝就拜托你了。你看在我的份上，务必好好照管他。你别告诉我，你出了这道门，便不打算回来了？石香，你听我说。不，我不听！你发过誓的，发誓这辈子都不离开我。你不能背信弃义。石香，我不想伤你的心，可眼下有更重要的事等着我。昨晚我已告诉你，那日我受伤落水，被几名乡勇救起，随后同他们一道加入了抗元义军。这1年来，一路游击，从浙江打到了福建。近日福建义军准备攻打福州城，我需率领手下3000将士与他们会合。达子在福州城驻扎10万精兵，大部分是装备精良的骑兵。你们这些临时拼凑起来的散兵游勇根本不是对手，攻城便是送死，你知不知道？我们早已预见到战果，可这一仗非打不可。为什么？你们活腻了？生命不是钱，输了可以再赚，也不是粮食，吃了能够再种。人都只有1条命，丢了便再也找不回了。我知道。知道你还去？我看你简直疯了！我不准！你给我老实待着，没我的命令你哪儿都不许去。石香，你先放开我，听我好好跟你说。不，我不放不放！记得吗？你说过一生一世做我的奴隶，主人没下的你休想逃。我还是你的债主，你欠我的债还没还清呢，别指望我放过你。石香，别怪我狠心。我担任义军的前部先锋，
若连阵脱逃，军心势必涣散。这一仗若轻易溃败，之前那些将士的牺牲就没有意义了。不，我不听，别离开我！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你，求你别走！师兄，师兄，不要哭。你还不知道吧？上个月，卢秀夫率领30万义军，在崖山与援军展开会战，我军全军覆没。陆丞相背着少帝投海殉国，附近的10万民众也追随圣上一同跳海自尽了。什么？今大势已去，臣等无力回天，请万岁速作决断，莫要失去皇家体统。朕知道了，陆爱卿忠贞不二，今日请随朕共赴泉壤。皇儿已死，哀家岂敢偷生？愿舍身藏一番。老臣也愿追随陛下。汉人不可辱，华夏不可亡！这么说，我们真的亡国了？那你们还继续抗元？明知死路一条，还孤注一掷，究竟图什么？你们对大宋就那么死忠，非让新招的当皇帝？你又不是没读过书，朝代更替屡见不鲜，谁做天下不都一样？既是回天乏术，何不顺应天命，就此放弃？师兄，你既问起，我便直说了吧。达子自南迁以来，一路烧杀掳掠，铁蹄踏过处，哀鸿遍野，尸积如山。改朝换代本不新鲜，这个江山是否姓赵并不重要。可达子并非我族类，他们痛恨汉人，一面肆意奴役，一面残暴虐杀，生盐烧光汉人建筑的房屋，盖上他们的蒙古包，扒光汉人耕种的庄稼，改种牧草，在神州大地上跑马放牧。这不仅是灭我们的国，还要亡我们的种。我知道，我也见过达子四处屠杀的惨状，不知有什么法子能阻止他们。这一年我途经各地，听到一些传闻，知道有个法子，或许可以稍微制止达子的暴行。这个法子，此刻正握在你的手中。我能做什么？忽必烈吞并南宋，即将举行盛大的祭祀典礼。他一直想用你家烧制的秘色青瓷做祭祀器皿。若你以献出制瓷秘法作为交换条件，请他约束部众的屠掠暴行，我想他多半会应允。当真？献出秘法真的能保一方黎民？可是我……
师相，我知道秘色刺是你们李家的不传之秘，可与千千万万人命相比，实在无足轻重。想当初，我鬼峰山数百兄弟因着秘法丧命，我曾以为这是个害人的东西，巴不得它失传才好。可如今，我庆幸它还保留，因为它可以用来拯救数以万计的生灵。师相，你意下如何？若我献出秘法，你可否退出义军？大不了我们一道归隐山林，终生不问世事。你也说过，不求建功立业，只要太太平平过一辈子。过去我是如此打算，可现在不同了。历经战乱，看过无数人间惨象后，我才明白，身为男儿，我必须为自己的国家、民族做出牺牲。这次福州战役是我们最后一次抗争，不求得胜，只想让蒙古人见识我们汉人的勇气和意志。只有当我们浴血厮杀，宁死不屈战至最后一刻，他们才不敢任意轻视我们的力量，肆意践踏我们的尊严。那我跟你一块走，我们说好了同生共死，我不想跟你分开。师相，你不能陪我去死，你要替我好好活下去，用秘色刺保护我们的同胞。记住，今后汉人虽生在蛮夷压迫下，但只要不丢弃祖宗的传统，忘却圣贤的训教，丧失先辈的风骨，华夏族便能生生不灭延续下去。总有一天会赶走外敌，夺回属于我们的土地。师相，这是我对你唯一的请求，你能答应我吗？我答应你，可是你就真的舍得丢下我独自赴死？师相，你看，我左手心里是什么？你在手心刻字，这个字香。你以前用笔写下的香字，沾水便化去了。这个是我用烧红的烙铁一笔一画烫上去的，到死也消不掉。你干嘛做傻事啊？很疼的。我把你的名字刻在掌心，有它指引，即使变成孤魂野鬼，相隔万水千山，我也能找到你，再次回到你身边。师相，别送了，回去吧。记住我的话，一定要好好活下去。小弟，我还没给小宝起名字呢，你给他取一个吧。
就叫程毅吧。希望他长大后，做个像他爹爹那样重情重义的男子汉。程毅，程毅，果然是个好名字。小李，你的心意我皆已明了。想我李氏乡自出生以来，便浑浑噩噩，虚度年华，只顾寻欢作乐，无视他人疾苦，更不懂忠心与担当。后遭逢家变，流落江湖，结识了一干英雄豪杰，才渐渐识得道义二字。我叫赵烈，顶天立地的崽子们，大爷名叫夏言，华夏的夏，炎上黄的炎。你、金亮，还有夏言，你三人都是我的恩师，教我何以为道，何以为义。我虽不能效仿你们慷慨赴死，却已立志救苍生于水火。哪怕只有一线可能，也定会倾尽全力。